BBQ 了。点赞一下，黄金万两！大家好，我是安卓小米，今天就要把这个浴缸给它装进去。从放浴缸的那个位置，很显然这个浴缸是装不了了，但是这边它是有空间的。由于马桶还没有装，下面这有一节管，碍事儿，把这节管呢先给它切掉，这样我们的浴缸就可以拉出来放到这个空间了。把这个浴缸放倒之后呢，大家应该和我想法都是一样的，只要往里一推，那不就进去了吗？其实不然，还是有问题，刚好卡住了，差这么2公分。经过和业主沟通呢，了解了情况。当时买浴缸的时候，人家是标准尺寸的1.4米，客户家这个墙呢，距离只有1.38米。原来买的时候已经跟店家沟通好了，到时候安装的时候切掉。遇到这种事儿，你说头大不？哎呀，费脑子。业主和卖家都知道这档子事儿，唯独没有跟我说，我来以为是安装的，没想到是来改装的。那咱们就来研究这个浴缸吧。浴缸是厂家生产的，基本上尺寸呢误差不会太大。现在我们要研究呢就是客户家这个墙了，先要看一下瓦工师傅贴墙的时候它有没有误差，这个角是不是90度的。这个我们可以用方尺来靠一下这个墙角有没有误差。面向窗户右边的这个角用方尺靠了一下，有点误差，但是误差不大，2毫米左右，这个可以忽略不计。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左边墙角误差还是很大的，只有50公分的尺子到这边都有半公分的误差了。用尺子量好长度，它斜多少，我们在浴缸切割的时候呢，也就顺着那个尺寸斜多少。里边的尺寸呢是1.38米，我们再量一下外边的尺寸。外边尺寸墙到墙是1.39米，里外也就差1公分吧。为了确定尺寸的准确性，我们上边要量，下边也要把尺寸量一下。因为我们要切的不光是浴缸的上沿，包括这个裙边也得给它切了。推到里面靠墙的这个裙边按最小尺寸切，所以只切1.38米就够了。客户家的晾衣架用它这个晾衣杆画个延长线。类似这样的活1年总得干几架，但是尺寸一定要算准了，因为我们切呢只有1次机会，切多了那就废了。浴缸的4个角呢都是圆弧状的，所以画这个线呢是有一定难度的。不过好在呢它是靠在墙角里边的，所以这个地方可以多切个5毫米也无所谓。反之呢，外边的这个角要求就高一些了，这个角如果切多了那就露丑了，所以这个地方一定要算精确。按这个延长线，我们裙边切割呢只能切到线的末端，多了不能再切了。用方尺靠着，就沿着这条线画下去。这样我们要切割的部分呢都已经画好了，但是这个卫生间太小了，空间太窄，要切割的话我们浴缸总得吊个像。还好这个卫生间装马桶的地方有点空间，不然这个地方真的转不开呀。这么大的浴缸抬到楼道外边切也有点费劲了，就在卫生间搞吧，把门关上。调了方向之后，这样看的也清楚了，就是这一面基本上都切掉了，扔掉了。现在最怕切这东西了，切完浑身痒，总得难受2天。今天也失算了，不知道要切割，早知道把眼镜也拿上了。现在出去跑一趟，那得走2公里，算了。还好卫生间有个窗户，这些粉尘呢全部都吹跑了。掰掉这一块剩下的毛边呢，再打磨，把卫生呢简单的处理一下。我们要先试一下，能不能进得去，或者哪个地方碍事儿，该切还得再切一次。这个地方刚好卡住了，给它拆掉，这也没用了。现在推不动了，看一下是什么原因。这个地方呢有个1公分的缝隙，然后顺着这个缝隙越往这边越宽。到这边的话差不多有个 1.5到2公分了。浴缸整体是有点斜的，因为我们尺寸裁的太紧了，跟墙贴的太死，所以这个地方要拉出来再往大加一点，再切个2毫米左右。
本来切哥就怕这东西，可是这个地方空间太窄了，哎呀，弄得满裤子满鞋都是这东西。客户家的扫地机估计是察觉到了这个地方比较脏，专门跑过来一趟。这家伙也怕脏，既然绕着走。这回感觉好多了，不过怎么用力推，这边都有1公分的缝隙，推不进去了，这是为什么呢？研究了半天，原来是这个穹边，这个穹边的下边呢已经顶着墙了，所以它回不去了。用方尺我们在这边靠一下，看，这我就没辙了。接下来呢，要调节地脚螺丝，把浴缸给做个调平，用手机打开灯，打开照相，可以把它翻过来靠在这个穹边的底沿，这样我们就可以通过手机看得出来下面的每一条腿落地了还是没落地。像这个就是悬空的，一会儿我们把这个调一下。如果我们要看里边的话，可以点一下对焦，可以把里边放大。这个浴缸呢，只有这一条腿没落地，所以我们就把这一条腿调好就行了。刚才切的灰太大了，现在对墙面、地面做一个简单的清理，擦干净，后期客户就不用再拉出来再进行一个卫生打扫了。这个膜刚才是用来踩的，现在没用了，也扔掉了。这是刚才我们切下来的，光这些东西切下来多少，一大堆。虽然这个浴缸只是一个基础功能的浴缸，但是我们也要测一下它的排水。每次发安装浴缸的视频呢，你们去看评论区，好多人都说我家的浴缸买了，从来没这么用过，就是养鱼的，或者是放衣服的，放杂物的，都说这个东西基本上不用。活是干完了，现在业主家凑合的洗把脸吧，回去我得好好洗洗了，不然这扎的可受不了。大家有什么好的办法避免吗？是不是我下次得穿个防护服呀？